沒問題，我可以搞定。我是塞巴斯丁，我會想辦法搞掂任何事哦。當我最好的朋友生我的氣時，我很傷心，但我想我有辦法解決。我可以抱抱他，我可以想辦法逗他笑，我可以畫張圖畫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大人不聽我說話時，我覺得好難過。我有辦法解決嗎？我可以說不好意思，可以聽我說話嗎？我可以寫封信，我可以告訴其他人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妹妹一直煩我的時候，我好生氣。沒關係，我想我有辦法。我可以請她停下來，我可以先離開她，我可以當他是在開玩笑，然後開心大笑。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我找不到另一隻鞋時，我好煩惱。我有辦法解決嗎？我可以組一個搜查隊，我可以張貼失物招領廣告，我可以穿另一雙鞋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我很想養寵物，可是爸媽說不可以，我好失望。我想我應該有辦法解決。我可以假裝妹妹是我的寵物，我可以自己做一個，我可以拿妹妹交換，這樣我可以換朋友的寵物，朋友可以和妹妹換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我做錯事情時，我感到很抱歉。我有辦法解決嗎？我可以畫一張我很抱歉的圖畫，我可以自動自發幫忙做家務，我可以把自己關在房裏，直到80歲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我要離開游泳池時，我覺得不開心，但是我有辦法。我會問下個星期能不能再來換？我可以存錢買一個自己的游泳池。
我可以請爸爸媽媽讓我參加游泳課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我說錯話時，我覺得好沮喪。我有辦法解決嗎？我可以請朋友幫助我。我可以畫圖畫就好，先不要再說話。我可以先睡個覺，再好好想想要怎麼說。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我不能看電視時，我會胡思亂想。不過，我有辦法解決。我可以自己做一台電視。我可以自己演我最愛看的節目。我可以表演一場手偶劇讓大家看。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當我要上床睡覺時，就覺得好痛苦。我有辦法解決嗎？我想我可以哭到睡着。我可以躺在床上，想想明天可以做的事情。我可以數刺蝟，沒問題，我可以搞掂。有時候我會感到傷心、難過、生氣、煩惱、失望、抱歉、不開心、胡思亂想，或是覺得痛苦，但我可以想辦法解決。我可以搞掂任何事。沒問題，我可以搞定。作者：羅麗·萊特，繪者：安納·聖多斯，翻譯：陳宇，出版：采實文化事業股份有限公司。